就在刚刚，酷二狗测评自家俱乐部，测评自家打手是否存在不遵守规则，如果存在，将进行劝退或罚款。没想到第一位打手加上好友就存在没改马甲问题，被酷二狗抓到。这位打手究竟会面临什么样的后果呢？当然，酷二狗是 KEG 的董事长，说话打手随便都能听出来。这时，酷二狗不得不开变声器来测评打手。不开启，打开。这个是吗？哎，准备扣钱吗？咱们俱乐部没改马甲是扣多少来着？随后，酷二狗为了不打草惊蛇，先让打手凑战备值。有战备吗？老板？没有战备，没有战备，能凑一下吗？能。漂亮，兄弟们，抓到一个陪玩，抓到一个没有改马甲的，这绝对是陪玩，你信我，这绝对是陪玩。随后，酷二狗向管理询问没改马甲罚款多少。这位打手是真的倒霉，没有改马甲，罚款多少来着？罚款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技术和服务态度。先看他的服务态度以及技术，罚款的事咱们先撂一边。那咱们看看他的实力如何。这边1v2能不能打得过？丢个火。第一把被对方的一颗雷直接把打手炸倒，撤到后面，酷二狗也被一颗雷带走，这把纯属没办法。雷了，我去！给你投入，你封火。你跑吧，老板，你跑吧。2个人了，你别。你爬过来给我个火能救，你爬过来。啊，第一把掉了一个头，第二把打手知道带一个头补上，服务态度是没问题的。OK， 服务态度可以，服务态度还可以啊。但是你这个马甲不改，还有你已经翻车1把了，翻车3把是踢出俱乐部的。那咱们看一下他这一把表现如何。粉丝反馈：为什么和平精英不出新皮肤？酷二狗直接揭秘：你们不要说出去。和平精英可能要下架了，最近都不出新皮肤了。不是，和平精英不出新皮肤，应该在研究那个舞图，知道吧？不要跟别人说啊，因为我哥在光子工作室上班。进到辐射区就碰见2个人，打手实力1穿2成功拿下对面。掉一个，怎么可能啊？实力还是可以的呀。吃掉这2个人总值直接来到了380万。打手听到营房有枪声，到了营房对面直接来到脸上，一个还想跑，还是跑不过子弹。打手又将其1穿2，打完这2个，大门又上来2个，这简直打不完。挂吧。往后退，老板。往后退。酷二狗舔包的功夫，打手又简单1穿2了。我靠，就这么简单1穿2啦！我靠，这么肥，还有2把枪，还有好多装备捡不下。这时总值来到666万，加上装备可能有1000万，直接超标了。又掉一个，哦，太猛了！我操，又杀一个！走，兄弟们，我现在去投诉他，让管理给他发信息，说老板投诉他没改马甲，看他一会儿是什么反应啊，兄弟们。OK， 走吧。看他给我运一下装备吧。他还没有收到管理的信息吗？没想到打手号强制了。喂，老板，我那个强制下线了，我开不了了。我靠，那算了吧，那我不要了吧。这装备肯定是你的，你等15分钟，咱们留个好友，待会儿我给你发信息，我再给你送钱。行，那我一会儿如果在线的话，你就给我吧，因为我要去吃个饭。好的。OK， 行，拜拜，拜拜，老板。